大家好，我是杨南 Vester， 现在是2024年12月31号的晚上。今天我们来这边看101的跨年烟火。那今天我在的这个地方呢，跟平常跟我之前去的都不一样，这是那个惠安公园，在台北医学院那后面那边的惠安公园，这里很多人，好多的那个很多人在这里拍摄，沿路都是。这里刚好一棵树挡住，所以说刚刚大家看到那边是最好的角度了。另外一个角度就是上来的这个梯子这边，因为这个位置正好是侧对着101，也是最好的观景点。等一下可能会在这里来拍101的烟火。惠安公园这边的观景角度也是还不错的。那刚进公园这个第一个平台这边就可以看到接近整只的101了，还蛮不错。那再上去的话，它有一个观景台，观景台就可以完整拍到整只101了。只是下方这边会被那个民宅公寓挡到，最好的位置还是在最上面那边。至于时间方面，建议大家尽量早点来。我们大概是8点40到的，还能够站到还不错的位置。大概10点之后呢，就已经人山人海、人满为患了，走不动道了。夸张的多，哇，超多人的，跟什么鬼一样。满满都是人，满满都是人，我操！那我就会带去那个，我就会那个等到过年再放。那来到今天的重头戏，准备开始喽！然后为了看烟火，然后对车看一下。我直接先录。